未成年就能为所欲为了吗？不知道为什么优衣库入大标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乔，今天教大家竖图和横图的切换啊。洪金宝脱口而出的一句话，却暴露了他在娱乐圈的。小学，你们穷的吃泡饭了，已经。我长这么大没见过这么嚣张的人。哎，今天你就见。炸掉了，电梯炸掉了，两台都炸掉了。你看把人家。黑人只是看了一眼旁边的白人男孩，对方直接被吓尿裤子。母亲预感不妙，急忙开门让孩子回家。黑人一阵无语，随后他又看到白人男子，并抬头打着招呼，可对方直接下意识准备掏枪。黑人觉得此地不宜久留，便加快离开这里。可谁知身后出现了一辆警车，眼看对方盯上了自己，他急忙将自己的帽子戴了起来，侧面印着一个白人的头像。而警员看到后笑着点了点头，这么白的人怎么可能是罪犯呢？而等黑人当上总统的时候，为了反对歧视，在他演讲完之后，他对白人都是礼貌问候，但面对黑人直接上来就是一个拥抱。这个白 Emily Short Nice to meet you。 而就在到一个混血人的时候，保镖告诉他此人有八分